干的，这个桶子破掉了，桶子破掉了，那个非换不可。好，好，你如果上面看的是湿的，可能有救，因为那2条管子都要锁那个接头，有没有？你就看那个接头的地方都剩那个铜锈，水从那里一直渗出来，那你就可能换那2条管子就 OK 了。好，就换那，因为上面湿一直湿，它就会流下来，你看到是漏水。但是你看到上面湿的话，你又看到那个接头呢生锈了在漏水，那你就换那2条那个 flexible 的那个可以绕性的那个那一种的管子换2条，那个1条大概就是不到20块嘛，2条就40块，拿个钳子拆一拆锁紧，这样就好了，好，就40块就自己搞定了。我有个问题啊，那个热水器的温度，有人说是把温度调低一点可以增加它的寿命，有这种说法吗？我不知道，没有试过，不知道。因为有些人喜欢调的 hot，或者如果调 warm 一点的话，他们说可以增加1-2年的寿命。一般它工厂给你设定温度就是一个 warm 嘛，就是刚刚好，一点点烫而已，不会很烫，所以说那个你看到呢，上面湿的，而且你看到那个接头是确实是水生锈了，而且漏了，那你就换管子就好了哈。如果上面都干的，你就热水器真的是在里面破掉了，要换新的就这样。热水器那怎么判断是好的呢？怎么样判断是好的？干会热就好的干也不行，湿也不行。什么叫干也不行？那你说上面是干的。因为上面漏水，你平常不会上去看，对不对？那要爬个梯子上去嘛，对不对？好，现在你看到是这个板子上面有湿的，你就认为是它漏水了。漏水的时候呢，不一定桶子破掉。那你就先看上面，如果上面是干的，就表示桶子破了。好，如果你上去看上面湿的，那好了，我40块就搞定了。这个一换就1000多块嘛，对不对？有的你说坏了，人家来换的人东西都带来，其实他心里有数，根本没有坏，不管了就换了，对不对？好，还有呢，我们这个热水器的寿命平均是10年。不管是6年 warranty、9年 warranty、10年、12年都不管平均寿命是10年。所以说刚刚呢，你讲说不管怎样啦，上面漏下面都不要管它。你看到有水10年的超过了，二话不说就换了，就是换掉了，趁机会赶快换掉。因为有时候寿命也到了啦有时候这个热水器破掉的时候是水是哗啦哗啦哗啦，整个地上湿。你如果在车库还好，但是你板子那个跟车库那个墙都湿掉不好。会发霉嘛所以说你看到有水，我也不要去看上面下面，已经超过10年了，二话不说就换了，寿命到了美国的所有的电器的寿命都给你设计10年，上次有没有讲？有没有讲？没有。现在美国各位知道早期的那个洗衣机、烘干机用了10年、20年、30年都还在用，对不对？现在没有，10年一定坏，有的人6、7年就坏，有的3年就坏掉了，因为大家都一定有这个经验。都不耐，其实不是说美国的科技不发达，生产不好，他10年、20年他赚什么？所以他现在呢可以用计算的那个铁皮就给你算，就是10年就给你破了，就用薄一点，用薄一点的，真的像洗衣机、烘干机呢，他怎么设计说我10年要给你换，全部改塑胶，没有你拿那个盘子啦那个什么铺力啦会有全部改塑胶。甚至那个马达pump通通都塑胶壳，那个以前那个pump一个整个铜的铸铁的，哇，那个真的是用100年都不会坏，现在全部塑胶。所以说呢，塑胶你知道磨10年就是坏，一定坏，不坏也坏。你运气不好的话呢，就3年5年就坏掉了。还有就是我们的家电呢，像比如说洗衣机、烘干机洗碗机，尽量不要买digital的，因为digital很快坏那个digital，我曾经碰过客人，他买那个洗衣机是前面开的那个玻璃的，有没有？那个叫什么式的好，他用了1年2个月就脱水脱不干，全部形成完了，衣服拿起来下面还有这样的水，不多，那就不行了然后他就找那个原厂来看，他一看到490块，他就打开门，他就说490块，他就知道线路板坏掉，就换线路板。
那个机器大概是900块、1000块左右嘛，一台哈，就一半的钱就没有了。啊，然后他就说，哇，超过2个月，他说不管了，反正超过我就是收钱，就这样。啊？电路板的 circuit board 嘛哈，是不是这样讲？或者是 control board， 或者是 IC 板嘛，Electronic module 对 module， 他讲的对的，这是标准的。module 是一种那调节器，是不是还是怎么讲？翻译？模组对模组对，module 那是正确的讲法 ，electric module 那就是那一块线路板。我们有的讲 circuit board 就是线路板，那纯正翻译哈，或者 control board 都没有，module 是标准的讲法，好，一来一看到就跟你说490，那个人就愣住了，哇，才差2个月，他说不管看你要不要换，他就在那里挣扎，后来没有办法，他就在催了，换，好，再用2年又坏掉，一样的情形，他就不要了，就丢掉了。所以他现在烘干机导致都没坏，所以他现在烘干机是那digital的洗衣机呢，他就问我说怎么办？我说你买那个旋钮越少越好，都不要看到有任何digital，旋钮越少越好就是一个水位，一个那个切，是不是 heavy 什么 light wash 就这样，越简单越好3个旋钮更好越少越好。说实在呢，你那个不管是digital还是用旋钮的啦没有digital，你看那个7、8个说实在那个什么 race 1、race 2什么 boost 的，那个真的我都不晓得干嘛，我就去客人那里，因为他洗衣服，他妈妈在帮他洗所以呢，他就用那个 mark pen 画一点，这个一点，他叫他妈通通都不要动，你如果动到你就切回来有 mark 那个位置，就是365天10年就是用那个，其他都没有去动到，我也不知道那个要干什么，反正衣服就是这样子洗，所以你就买越简单大概350块、400块就好了。洗的衣服，我敢讲，你跟那个digital洗出来，我看应该是分别不太出来。杨老师，你真说对了，我家洗衣机坏了以后找人去修，我说这开关干什么？他说我也不知道。他说你就照这一个就用洗就好了。对。我说你修洗衣机，我说我想用啊。他说我也不知道。对啊，他讲坦白话。对。因为进了 model 一直出来，他也跟不上了。他跟不上用一个开关就好了。所以说呢，我只是给各位建议我的经验就是买越简单越好修理方便像你看那个像切那个碎机有时候找水电工他还可以跟你修呢。他就看到那个 model 就去买一个 timer， 大概就是80块，就回来几条线接一接，可能可以啦，不用找专业那个digital真的你一定要找专业的，而且那个零件你也不是那么容易买得到好，这是跟各位建议，美国现在的所有的 appliance 都设计10年，当然你买那个很贵的可能会比较 heavy duty， 它螺丝啦什么盘子就不是用塑胶的，可能会跟你用铜的可能会这样好，这是给大家一个建议好，这个有关于热水器大概就是这样好，这样各位大概初步都了解了主要是你们会弄就是点火了，还有那2根管子要换，就是这样杨老师，你看你那个瓦斯管那个瓦斯管是不是自己不能动？可以啦，你瓦斯管都可以自己换可以都可以自己换Home Depot 都有在卖的东西就是可以自己做的。不是经过吗？没有，因为瓦斯开关前面你就不要去碰到配管，你就不要去动。瓦斯开关后面都可以自己做很多人是很 handy， 热水器都自己换他也没有 license 对呀。还有你换热水器呢，你不要去拿 license 那 license 你去 City 缴80块、120块，他也不来看，他就是收钱而已。不要花那个冤枉钱。有的人都在美国，他做事有板有眼，做这个就叫水电工你帮我弄 license， 他说不用，他说要他就帮他弄 ，City 也没有来给你看，就是白缴钱，真的，就是白。但是呢，你那个 handyman 最好要有 license 的，因为他就跟你把关。第一要有2个安全带，各位知道 earthquake strip 那一定要的这是30年前那个洛杉矶那个旧金山大地震以后呢，很多这个热水器瓦斯爆炸漏气所以后来就新的规定，一定要2条地震带
好，然后呢，这个刚刚有讲以前是直的下来，现在要配出去，这也是新的规定然后下面要一个水盘，下面要放一个集水盘，就是漏水的时候呢，那个水不会漏到你那个木头的台架上，因为会烂掉如果你都没有注意到，在后面你也没有看到有长那个什么发霉，然后 termite 然后木头烂掉，整个垮下去。所以说呢，一定要一个水盘，因为水盘它有一个排水洞会下来，会排到地上，水泥地上就不会把木板弄坏掉好，然后呢，这一根管子要出去但是呢，你比如说你卖房子 inspector 来检查，对不对？他看到这个没有出去，他就会写说这个你要一直不行，你要控制规定。但是一般 inspector 他不会跟你讲的那么严格，因为这样下去已经很安全了很安全了就这一条都不会写。但是现在有一个新的规定瓦斯管接到这里的地方呢，还有一个这里这里的地方呢要接一个梯。它那个就一个铁管瓦斯管一个梯，然后下面呢封起来，就是这样而已。它就是说怕你那个瓦斯有那个脏东西或者是水汽会影响到里面，所以那个梯呢就等于一个杯子那个脏东西会掉在杯子里面就是等于是过滤的意思，然后只有瓦斯进去而已那个东西新的规定现在要这个很多 inspector 都会写就装一个那个铁管，然后弄一个3通下来，这样就好，下面塞起来那个打开就是把水把它放掉现在那个也是新的规定。所以说呢，有 license 的人他一定会做，没有 license 的他就是说就你怎么样我就怎么样地震带他可能会做了拍子他不会跟你做这一根也是照原来就下来。但是有 license 的，因为他们 license 他们有在管制你如果万一你帮人家有 license 装了以后呢，出问题，人家来检查这谁装的某某人他有 license， 你就完蛋了，会可能会被吊销执照，没有照规定做。所以有 license 你找那样的人价钱一般都会比较贵，但是比较安全。有的讲真的水电工他都不知道这些新的规定，他可能只有地震带知道而已，其他他都不知道，所以他很便宜。所以我那时候很可怜，很多工作估价都做不到，都拿不到。但是有时候你看到老外来那个比较贵他们那个你会比较安心一点，因为他全部照规矩做。好，这个就是有关于热水器这样大家有一个概念好，再来呢，各位有没有经验我们那个热水器在冬天的时候主卧房的热水很久才出来，有没有这个经验？很多人举手有时候呢开了那个2分钟3分钟，热水还没有出来就嗡嗡而已，要开很久很久。我曾经碰过客人5加仑的桶子，各位知道吗5加仑的桶子那个塑胶桶在主卧房的浴室里面放2个，因为他要洗澡他就开还没有出来，他就已经知道了要2桶满的时候热水才会出来，所以那2桶水呢，因为出来水都是好的水，不是脏水，所以他就拿来冲厕所这个是合理的但很重他就要提每天他就利用那2桶水冲他主卧房的厕所很麻烦好，有的房子大房子呢盖好的时候他就弄一个叫 circulation pump， 你家里的热水随时一开热水就出来但是呢如果你家里没有的话，你要做这个呢，传统的做法就是要从主卧房或者是你家里热水要开最久才出来的那一个地方房间，从那里呢配一根管子回来热水器，那个要打墙爬，那个可能1-2千块的工程都有可能很麻烦，等于说一个工程要把那个1/2的铜管要配回来这个热水器这里，然后装一个 pump， 然后那个热水管呢就永远一直在跑，所以你因为一直在跑的时候，你任何一个开关一开，热水就出来。为什么会很久？因为你没有，你可能今天下班以后回家，那个热水管都冷掉了，所以你就一直开了以后就那个冷水一直出来，在最后热水才出来花很多钱大家就算了不做。但是新房子大部分都会有了好，这里有一个新的东西
不用1-2千块，199就搞定了，可以自己做。好，这个 Home Depot 都有在卖哈，这是最近这1-2年才有的东西哈，它就这么一个东西。这个呢，我上课以后已经有很多同学哈回去自己装，都装成功了，好，它这个东西呢，一套哈199，就是这一些东西，一个那个pump，好，这是一个pump哈 ，circulation pump 哈，还有一个这个是它的特殊的专利，好像一个 bypass 的什么 check valve， 类似这样的，我没有打开看哈，还有2条管子，这个就是它的。一盒就是这样，才199。好，这个装你如果是有一点 handy 的话，工具都有的话呢，大概1个小时就装起来了。你如果手艺不是那么好，说明书慢慢看，你4个小时一定装得起来。好，怎么说呢？我跟各位讲哈，怎么装哈。这是热水器，对不对？好，这个一个冷水管进来，一个热水管出去哈。然后呢，这里有一个烟囱，对不对？好。这个热水管呢，我们就比如说就到房子了哈，这个冷水管呢，我们也到房子了哈，就是到整个房子各地方哈。好，这个热水管，对，它从墙壁进去嘛哈，一条软管在这里，一个软管嘛哈，这里是个软管，对不对？这里还有一个开关在这里哈。好，比如说这里呢，就有一个。一个水龙头了哈，好，这里也有一个哈，比如说这个是我们的消瓦好了哈，我就大概画一下了哈。好，这个也是，这个也是洗脸盆了哈，洗脸盆哈。好，这个是冷水哈，这是热水。好，大概就是这个样子哈。当然，这个中间有很多，比如说sink啦哈，还有我们那洗衣机啦、洗碗机，各个地方这个都有很多，因为冷水管、热水管就找很多方式嘛，对不对？好，这个东西怎么装呢？第一，我把这个照墙壁的软管拆掉，对不对？拆掉以后呢，比如这个软管，我就把本来是这样接，我就把它拆掉就这样哈。我这个东西呢，一个公的，一个母的，我就锁上去，然后原来的软管就锁在上面，就这样而已。这大概20分钟就搞定了。好，我把这个管子呢拆掉，然后这个就锁在原来管子锁的地方，然后那个管子再锁上来，这样就好了。然后就它的线很长，你就找插头插一下。不够长的话，你就弄个延长线，因为这个电很小这个只有25瓦而已，25瓦，等一个小电泡，小的那个小夜灯的灯泡的电而已好，这个就是它的这个pump好，再来呢，它这2个零件呢，主卧房，比如说你主卧房是水是最久才出来的好，你就在主卧房的洗脸盆它洗脸盆下面不是也有2个小开关吗？墙壁出来有没有？在sink下面有没有2个小开关嘛好，你就把这个管子呢，它这个是接到那个sink的那个faucet上面，我就把这2条软管就拆下来，然后我这个东西呢。就锁上去这个就把它接到这里，这条管子原来拆下来就把它接一个 hard 一个扣，这里有写然后这下面2条就没有管子了，对不对？我就比如说这样子了这里还有2条管子，它就付给你了，这2条，这2条就是你拆下以后这个管子没有，就这2条它就付给你的，你就把它锁上去，这样就好了，这个大概20分钟就好了，所以你1个小时一定装得好，就是原来拆掉那2条管子呢，你就把它接到这边跟接到这边，然后付给你的就接上去，接到原来那个 start valve 那里去，这样就好了。好，谢谢。然后呢，你就把这个电力插上去然后呢，它这个水呢就会跑，它这个是往这一边跑热水往这边跑，这是热水，我们pump是装在这里刚刚那个pump是装在这里，这插电嘛我就插电好，它这个水呢会往这边跑，往这边跑，然后经过刚刚这一个东西有没有？这个东西然后呢，它这个水呢利用冷水管回来，
然后它就形成一个回路，好，这样子。胖虎一打的时候呢，水就冲过来了，然后它会从这里跑回来，利用冷水管做回水管，你就不用去配那一点管子，要1、2千块的管子就不用了，199块就搞定。它就是利用那个冷水管当回水管，就不用另外施工，所以它的厉害就是厉害在这里。它这个我是这么想的哈，里面可能是一个弹簧，好，平常的时候各管各的，好，不管。啊，那我泡沫在打的时候有一个压力把那弹簧顶开，然后那个热水就从冷水出来，然后就利用冷水管，因为你家里都没有在用水，你这泡沫一打的时候，它的水很自然就一个回路在这里一直跑，一直跑，一直跑呢。各位知道哈，我刚不是讲说你可能白天都没有人在的时候，这些管子的水都是冷掉了，这不是那么短哦，它是整个房子跑大概200、300尺以上哈。好，它现在一跑的时候，跑个大概3、5分钟呢。这个热水就一直出来，对不对？还有冷水出去，所以这个管子呢，这水呢就全部变热的。哦，它用冷水回来就跑。所以你这样的话呢，你家里任何一个水龙头有没有啊？因为这里都是热的，对不对？任何一个开都是热水管，热水就出来了。它原理就是这样子。哦，所以说呢，你们如果有一点 handy 的话，敢做哈，就去买一个199，自己做。哦。就是省掉那个要等很久很久那种麻烦哈。现在很多那个新的房子哈，像 Tanker 的是的什么哈，他们都有这个装置的哈。它呢怎么弄呢？我们这个是要插电要开门，它那个也是一样哈。但是呢，它会在2楼在主卧房那个洗脸盆的旁边有一个按钮，好像电铃的按钮。或者在楼下也有一个按钮，某一个走道旁边按钮哈。比如说我现在去洗澡了，对不对？我按钮按一下就好，它胖虎就开始跑，那个热水器那个 tanker 就轰就开始着了，就一直跑，跑到它有一个温度感应器，它认为所有的管子都热了，它就自动停了，你不用去切，好就这样哈。所以说你按一下，大概隔个3、5分钟你去洗澡，每一个都是热水的，好，现在新的，好你就不用去切，这个是 timer 哈。啊，人家说那我这样24小时一直跑。当然会浪费瓦斯哦，瓦斯会烧的机会更大哈。有 timer， 好，比如说我早上呢9点出去，好，到晚上6点回来，我这一段全部把它 off 掉。好，6点以后我就一直洗到12点，我又把它关掉。3更半夜我不用热水，等到天亮7点哈，或者是6点我再给它按一段，所以你就省瓦斯，就不会整天一直跑。除非你家里是有 baby 啦，有人整天在家，那你就把它这个开关有一个 on， 一个 off， 一个 timer， 有 timer 你就设定你有在家的时间就好，可以节省瓦斯。啊，如果是整天都有人在，你就切到 on， 就24小时给它 run， 就这样。好，当然你家里有人在的时候，你晚上还是可以把它切掉。晚上12点到天亮6点，你还是可以把它切掉，没有关系，还是可以省哈。所以这个就是他都跟你想好了，安装容易，非常的简单，哦，这个呢，找人家装哦，大概会600块，就是他可以跟你赚400块的工钱，大概1个小时，好，是这样，好，哦，自己做，你们今天上课，你家有工具有什么，自己就可以做了，啊，就200块就搞定了，不用找人家配管，早期没有这个东西的时候，你要找人家配管的，哦，1、2千块跑不掉，哦，这样子。这里面有了一个 built-in 的 timer， 就在这里，在你就这一个，哎，这个是马达，这个马达走起来几乎没有声音，你要耳朵靠近一台听到，这样子而已，很小声，哎，很小声，哎，啊，这个不错，很好，我跟各位介绍哈。它就是那个 timer， 你还要抬得动的梯子上去够，每天去。不会啦，因为热水器你就是那个很高的高度。还就一个梯子嘛，哎，就卸下来锁上去就好了，啊，然后这个就是在sink下面哈，你就自己锁啊。我有个问题啊，我上次自己换了一个 water tank， 哎对，肉是买的，哎肉是买的对。装完之后，它每次烧火的时候会有那种嗡的声音。不是嘣嘣嘣的声音，不是嘣的声音，好像是中间回气管会有那种共鸣的嗡声音，然后嗡一段时间就没有了。这是在点火的时候，不知道是为什么。那我就不知道。
有一个热水器，你在洗澡或者是在用热水的时候呢，你听到热水器有嘣嘣嘣嘣嘣，有没有？有没有听到这种声音？你还以为说会爆炸哈，其实那没有关系哈。你热水器大概装了3、4年以后就有这个现象，因为呢你在用水的时候哈，冷水进去，热水出来，那个冷水进去以后碰到那个墙壁哈，那个锅的内壁哈，会产生好像我们的油啊，那个水掉到油锅一样，嘣嘣那个碰到冷跟热以后就产生爆炸声音，好所以说你听到那个声音不会一直这样，等到你那一锅热水又烧起来的时候，声音就不见了，所以那没有关系，不会爆炸那常常有人打电话来问，说会不会爆炸？我说那没有关系，那是一个物理现象哈。老师有问题。你说。刚才讲那个热水流了2个5加仑的桶，是因为房子很大，水管很长的原因是？对，没有错。因为一般主卧房跟热水器一般你跟他看都是最远的，因为热水器在楼下的车库嘛，主卧房一定在房子2楼的那个角落，所以水管最一般都是在这主卧房是最远，所以说这个东西呢就装在主卧房的 sink 就可以了。但是我碰过一次，帮他装的，结果还是没有出来。后来我就去跟他查，一个一个跟他开，他最久的才出来的热水的是在厨房，我就把那个东西改到厨房就搞定了。因为他当初盖房子的时候，那个厨房的管子是最后一根，就连到最后是从厨房，所以我后来就奇怪怎么会这样，说可以马上出来，怎么没有？后来就看，哇，结果是厨房的热水最慢才出来。我说我试试看，把你换到这里，就搞定了，没有错。他那个是最远的管子在哪里好，请说。所以那个东西只要装在最远的那个房间。对，因为你住在房子，你一定知道住那么多年，你知道哪一个哇，每次都搞死人很久，你就装在那个 sink 的下面，好，再来呢，哪位先生可以帮我弄